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北部连的频道，我是连长。这一期我们要谈台湾的航母杀手沱江舰以及塔加舰。台湾沱江级导弹艇，它的排水量只有500吨，不过可以携带足足16枚的反舰导弹，其中8枚飞弹为雄风3型超音速飞弹，8枚为雄山2型的次音速反舰飞弹。除此之外，也装备了一门75毫米口径用于自卫，以及一座近防炮系统，用于拦截飞弹和战机。这一艘导弹艇，不要看它的吨位小，但是它的火力比台湾其他的驱逐舰强太多了。在舰体设计方面，沱江级导弹舰它采用的是全隐身的设计，舰塔和舰身都采用了锡箔材料，可以大幅度降低雷达反射的面积，增加战场的生存率。台湾的军工人员认为，这样的沱江级导弹舰可以突破雷达的侦测，接近航母编队，利用飞弹来击沉航母，对大陆的航母产生致命性的打击。在外观的方面呢，沱江级的飞弹舰采用了松船体的外观设计，这个和美国的滨海战斗舰外观非常的类似。实际上，台湾军方设计的沱江级飞弹舰，这是采用了美国的设计理念，因为台湾军方认为美国的设计是相对先进的。台湾军方的设计者认为，在战争爆发的时候，沱江级飞弹舰会利用隐身设计的功能，而小吨位速度优势，立即进行攻击和疏散。在进出军港的时候，沱江级导弹舰利用自己小吨位吃水浅的优势，进入潜水的海域进行隐蔽，避免被中国第一波导弹攻击时候所毁灭。2012年第一艘沱江级飞弹舰建造完成，今年7月，沱江级导弹舰参加了汉光38号演习。在演习之中呢，沱江级导弹舰以大陆的航母作为假想敌，对其产生了模拟攻击，在演习之中成功的击毁大陆的航母，这证明了台湾的海军有能力进行攻击与防卫的能力。只要有沱江级导弹舰的存在，在中国的登陆部队就不可能跨过台湾海峡。那么沱江级导弹舰究竟能不能发挥出预设的战斗能力，目前未经过实战的验证。其次，现代战争是整体作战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沱江级导弹舰它的基本参数。沱江级导弹舰它有一门近防炮，在没有防空飞弹与电磁干扰的系统，因此针对以超音速飞弹来讲无法进行拦截，加上只有500吨的身形，根本就防不住一发飞弹的攻击。但是问题是会不会被打到，这是另外一件事情，因为雷达抓不到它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沱江号巡逻舰它的武器配备。沱江级军舰它可以携带8枚雄风2型的次音速反舰飞弹，以及8枚雄风3型的超音速反舰飞弹。那舰首部分装有一门76公里的舰炮，舰尾部分只有一座方阵近迫武器系统。除此之外呢，在舰体两侧部分分别装有 MK32 型水面船舰鱼雷管，装填 MK16 Mark5 型的鱼雷。另外，国防部也在评估将雄风21巡弋飞弹整合到沱江军舰的战斗系统中，以提升国军对敌陆地攻击的能力。另外呢，在后续量产的沱江级、塔江级巡逻舰可以依照任务需求配置不同的武装，专注于反舰任务的时候，量产型的沱江级巡逻舰可以安装8枚雄风2型和8枚的雄风3型反舰飞弹，有防空需求的时候则可以将4枚雄风3型反舰飞弹更换为16枚的海舰2型防空飞弹。方阵近迫武器系统则升级为 Block EB Baseline 2规格的，使反水面与反飞弹能力得到提升。在反潜武器方面呢，由于沱江级军舰在测试时候被发现反潜的效能不佳，所以在后续量产的舰体部分并未安装鱼雷发射管。因为沱江级巡逻舰的动力部分采用四具 MTU-20V4000M93L 驱动四具 Marine Jet Power CSU-850 喷射筒的推进器，燃料采用的是军用柴油，它的功率17200千瓦，最高的时速为44节，续航的距离为2000海里。那里面的成员可载军官7人，士兵27人。侦测系统为 MAR-80 低频主被动脱衣阵列声浪 CSSPG-6N 对空搜寻雷达 CSMPQ-90S 波段相位阵列雷达。台湾发展 这种小型舰，除了建造快速之外，以因应近期可能发生的战斗战争，另外希望采用海狼战术来应对中国大陆 对台湾的水面威胁，例如航母，例如大型的驱逐舰等等。就如同清末时代大清帝国与日本海军的对战一样，大清拥有全世界最大最强的战列舰，结果却被日本的小型舰艇所团灭。有时候战争并不是说谁的武器越大越好，越强越棒，而是看你的战术运用对不对，适不适合。以上就是本期的节目，谢谢，欢迎订阅与分享，拜拜。